眼下卡夫埃国家公园正值旱季，大部分土地已是草木凋零，除了位于中心地带的最大的红泛平原，新鲜的青草引来了数百只食草动物。为这3只勇敢的母狮提供了足够的猎物。在它们身边，有11只可爱的狮子宝宝。狮子爸爸还在领地的外围巡逻。他的职责是保护狮群母子，尤其要提防其他公狮的侵扰。而母狮则负责喂养孩子们。母狮们不仅是威风八面的猎手，还是温柔可亲的母亲。然而，他们的生活即将发生巨变。从吼叫声中可以判断，有2只公狮正在逼近。它们与母狮是一种可能。狮子爸爸要么已经死亡，要么遭到了驱逐。这2只入侵者试图将母狮们据为己有。他们会消灭所有的幼年狮子，繁衍自己的后代。狮子宝宝们陷入了危机。面对体重比自己重50%，母狮难以取胜，2只公狮步步逼近。紧要关头，母狮带领幼崽们抢先撤离。勉强脱离了危险，但没有了狮子爸爸的保护，其他公狮时刻威胁着幼崽们的生命。只有他们的母亲能够保护他们。